上车门准备关起，却又突然打开，原来就是这人搞的鬼。只见这名外国男子在门要关起的瞬间突然伸起右长腿，腿就在缝隙中阻挡列车车门关闭，当门一碰到他脚时立刻又开启。而男子动作还不止一次，让车上乘客好困扰，拍下影片大家表情好无奈。事发就在台北捷运，乘客还原当时经过，外国男子用脚阻挡关门，反复开关不下十次，难道是把障碍物侦测器当成玩具吗？外国男子身份也被网友起底，疑似是英文老师，这行为不但耽误乘客时间，也触犯大众捷运法第50条，最高可开罚7500元。松山机场内则是有人搭飞机自己不守规则，还狂碎念：我给你托运，但是坏了你一定要赔，我刚刚过关的时候都已经检查了，你现在还要我给你签字？只见白衣阿伯手提行李超过限制，不满要托运，嘴里念念有词，口气又够不耐烦。一岁就不会坏了，你讲那都废话，怎么会托运？反正压坏了你就不赔，压坏了我绝对告。其他机组人员试图安抚阿贝情绪，但他就是不甩不停撸，挡在登机口前搭大众运输，还耍任性要全部乘客等他一人。这潘建任、杜宇轩台北。红色大型吊车才刚下路桥，就整台失控逆向冲，骑上分隔岛，电线杆、交通号志全被撞歪，对向来车也闪避不及，两台轿车、两台大货车撞成一团，其中白色轿车被夹击，差点变成铁饼。高雄大寮的惊险车祸造成一人受伤送医，而台中西滨快速道路上砂石车后车斗没收，高高举起，猛撞路标指示门架，瞬间扭曲变形。警方到场后找来吊车排除，还要一点一点吊挂车斗，因为速度太快，可能二次撞击把车头压扁。它应该是机械故障。哦，机械故障啊，有可能还是它误触了，我们也不真的不晓得。同样是西滨快速道路，超大轮胎在路中弹跳，还越过分隔道，差点击落对向大车。目击民众捏把冷汗，修车技师说，大型轮胎至少破100公斤重，被砸到非死即伤。而鬼月普渡拜拜发生离奇车祸，蓝色发财车丝毫没有减速，冲撞路边货车，双双摔进田里，撞到阿伯的货车，然后冲下去田里了。发财车上驾驶乘客3人送医治疗，而倒霉的白色货车车主刚好住在对面，正在自家门口普渡拜拜，听到巨响吓了好大一跳，还好当时车上没人，也算好兄弟有在保佑。激烈的划船动作结束后，曲风一转，马上进入舒缓阶段。没错，这就是国小时候每周二早上第2节最长下课都得跳的健康操。但你知道现在所播放的健康操其实是民国93年之后的新版本吗？在更早之前，还有阿公阿嬷们所熟悉的国民健康操版本呢。新北市配合教育部，将每年8月的第4个星期日定为祖父母节。17日于新庄的昌平国小提前庆祝。新北市长侯友宜也到场，与大小朋友一起大跳新旧版本健康操。看到孙子开心，阿公阿嬷满怀意。所以阿公阿嬷和孙啊，都会到底胜，都会到底运动，其实让我们生活更增添乐趣。根据国发会资料，台湾2018年以65岁以上人口占比14.6%进入高龄社会，预计2025年将突破20%进入超高龄社会。如何关怀与照顾老年人，成为社会的重要课题。记者新北市综合采访报道。神明旁边居然多了一只猫咪守护神，是看错了吗？黄色猫咪爬上神桌，真的是活的，一动不动，像是在站卫兵。网友惊呆，是把香灰当猫砂吗？虎爷还是猫爷？虎爷的不知道第几代子孙，猫府千岁，神明也想要撸猫，想当御猫展昭还是包中义猫？还不快拿罐罐来进贡？二面两公要来进贡啊！这去一个啊！哦，就你叫伊阿坐就对啦。阿坐到，阿坐到，是是是，我饲的啦，我饲房间。黄色猫咪爬上神桌，只露出一颗头，真的超可爱。但出现在这，惊喜变惊吓。打开包裹，惊见蛤蟆直接变成惊吓包，民众傻眼，摸贴纸包货变懵啦。卖家解释是家里的猫咪调皮，把壳剥进去，网友笑翻，被猫打败了，晕倒哎、欸，哈。还好这颗没有臭掉，很迷哦。在出售商品的7日之内呢，可以无
条件来主张退货还款。嘉义一名喵猫咪自己爬上神桌，猫咪装虎爷陪神明站卫兵，可爱模样萌翻众人。记者综合报道。